古人常说土父无犬子，江门无懦夫，却看不见他们在鬼门关走了一遭又一遭，才换来世人口中的一句老子英雄儿好汉。你推门而入，就看到了站在窗边的军墨竹，就这碧绿色竹纹的墨色长袍，依旧是那么的贵气，还带着点点妖艳的感觉。你走进屋中，自顾自地抽了把椅子坐下，没想到小小的凤川城酒市还能吸引到军公子这等大人物，真是令人意外。军墨竹转过身来，我对酒市可不感兴趣，让我感兴趣的是你，志别3日，当刮目相看啊！现在该称呼洛兄为洛城主了。你冷笑一声，不敢当。军公子何等尊贵的身份，我粗鄙之徒哪敢和您称兄道弟？军墨竹微微一笑，洛城中话中有怨气啊，给了你一座废城，让你不乐意了？还是说我故意收走3个月的田赋，让你不爽？你没有答话，就这么冷冷地看着他。军墨竹自顾自地说道：齐城确实是一座废城，可三岐山的地势在陇西堪称得天独厚，倘若日后西羌攻破边关，苍岐可是一块易守难攻的险地。你是军武出身，应该明白三岐山地势的险要，这么好的地方，我转手就送给你了，不该谢谢我吗？至于粮食，确实是我故意为之，但我想让你明白，城主是不好当的，有错吗？若不是我在背后逼着，你能想到酿酒赚钱的路子？看今天的情形，三锅头定会大卖，到时候银子像水一样流入你的口袋，不好吗？这一番话愣是说的你哑口无言，黑的都被他说成白的了。你眉头微挑，我一直很好奇，鼎香居为何会知道三锅头出自我手？现在我明白了，是你告诉他们的吧？你是如何知道的？军墨竹拎起桌上的酒壶，倒了2杯酒，随便一猜罢了。三锅烈酒酿春秋，一口醇香解万愁，豪情尽在杯中酒，天地悠悠任我游，谁喝谁上头。好俗气的名字，又很豪气的事。我很好奇，你到底想做什么？放着军家这么大一座靠山不要，偏要自己出来闯荡，将苍岐打造成一座大城，然后等着朝廷给我封一个正5品的将军当当。军墨竹愕然，就这么简单？正5品的将军算什么东西？跟了我，你要什么有什么。你平静地说道：不必，靠自己双手挣来的才踏实。军墨竹轻轻将酒杯往前一推，不说这件事了，陪我喝杯酒。放心，没赌。你纹丝不动，并无半点要喝酒的打算。军墨竹轻笑一声，还真是个记仇的家伙。这样吧，我有2件事换你喝一杯酒。第一，开春时候西羌再一次蠢蠢欲动，有发兵的迹象，只怕这一次战事规模不小。现在的苍岐还太弱小，万一羌兵真的入境，你只有死路一条。趁着战事未起，快点发展壮大吧。第二，别以为你摆了鼎香居一道就万事大吉了。杜刚已经去找过姚林了，迟早会来找你麻烦。两人扎根凤川城多年，底蕴可不是你能比的。而据我所知，城外有一股土匪与姚林关系不错，你可得当心了。你的眼皮跳了跳，军墨竹知道的消息还真多啊。现在可以喝了吗？你总算端起了酒杯，微微上举，我会把姚家踩在脚下的。短短5天的酒市，听雨楼就接到了1000坛订单，而且还有人在源源不断的采购。不管是你还是萧少游，全都是一抹欣喜若狂的表情。董川笑得合不拢嘴，发了，我们发了。一坛3锅头的成本都不到1两银子，我们卖出去却是8两，简直是暴利啊！你摆了摆手，此前是为了图快才选择了采购低劣的米酒，直接酿造。现在生意铺开了，咱们也不能老是粗制滥造，得提高一下酒水的品质了。我建议咱们一边用好点的酒水继续蒸馏，另一边采购粮食自己酿造，这样酿出来的酒水品质更高。只有让3锅头的名声越来越响，咱们才能源源不断的挣银子。你的建议得到了众人的一致认同。做生意讲究的就是细水长流，绝不能贪婪，一时误了一事。你的目光兜兜转转，最后落在了沈黎身上。从今天开始，酿酒的事情就由你全权负责了，从采购原料到酿造，再到与听雨楼的买卖，都由你负责。不仅如此，以后营地中的粮食采购和分配也全都归你管了。韩硕打趣道：沈姑娘，你身上的担子可不轻哦，相当于咱们的后勤全都靠你了，日后可不能让将士们饿肚子。沈黎愣住了，有些忧心忡忡，可我只会酿酒啊，原料采购和记账什么的我一窍不通，这个我做不来，要不你还是找别人吧。你板起了脸，不会，可以学，你又不笨，这么点事都做不好，我不如把你丢出去饿肚子。沈黎一阵气急，挥舞着拳头，学就学，但我要工钱，凭什么别人干活有工钱，我干活没工钱？你茫然，我一直没给你工钱吗？不给你不就完了，急什么？你撇过头去，不再搭理这个丫头，接着说道：酿酒的生意铺开，苍岐城暂时没了粮食之忧，眼下我们要做的就是让苍岐发展壮大，建成和打铁2件事在有条不紊的进行，暂时不用操心。但要想成为一座大城，人口是必不可少的，现在1000多人还是太少，可以去周围村落和城镇多张贴一些告示，吸纳无家可归的流民进入苍岐安家，告诉他们这里有饭吃，我相信会有不少人来的。凤川城的人口数以万计，可苍岐城就1000把人，也不怪姚林不拿你当回事。苍岐在姚林眼里
里甚至算不得一座城，撑死了是个大点的村落。萧少游点头附和，好主意，流民无家可归，咱们提供了一个安居乐业的所在，他们会打心底感激你，从而认同苍崎城，而且我们还能从流民中吸纳青壮兵员，充实军力。我就是这么想的。还没商量完，外面就传来了一阵战鼓声，这是苍崎建成以来第一次响起战鼓，战鼓一起就说明有敌人来袭，可这里又没有枪兵，会是谁呢？你眯起了眼眸，看来是姚家和杜刚找麻烦来了。等你赶到墙头时，远远的就看到一伙土匪聚集在外围，起码有200-300人，有人骑马，有人徒步，手里拿的家伙也是五花八门，大多是寻常朴刀，偶尔有些长枪，像是从军伍中淘汰下来的残次品。你冷冷一笑，土匪还真被君莫竹猜中了，姚家的报复来的还真是快啊！土匪队伍里有一骑飞奔出阵，马背上的男子高呼道：“乱石岭刘半耳，久闻苍崎洛城主大名，今日特来拜山。”拜山是本地土匪的黑话，说好听点是来见个面认识一下，不好听的就是来给你一个下马威。来到苍崎这么久，萧少游将周围的地形都摸了一遍，也算了解点情况。从苍崎城到凤川会路过一片乱葬岗，大大小小的山石横亘其中，老百姓都称那儿为乱石岭。听说一直有伙土匪盘踞，靠打家劫舍掳掠百姓为生。领头的山大王早年间被官兵砍掉了半只耳朵，所以给自己取了个混名刘半耳。乌合之众，你目光微挑，冷声喝道：“不知刘首领今日到我苍崎城所为何事？”坐在马背上的刘半耳嬉皮笑脸：“一来嘛，洛城主在云阳关大破枪贼，保住了边关不失，咱们都是陇西边民，怎么着也得来说句谢谢不是？二来有位朋友托我给洛城主带句话，三岐山是风水宝地，您就好好在这过日子吧。凤川城的事儿别掺和了，省得得罪了不该得罪的人。”大家目光冰冷，肯定是姚林和杜刚心怀怨恨，派这批土匪来恐吓他们了。刘半耳策马回阵，朝身边的锦衣男子一挑眉：“老二给他们打个样。”锦衣男子年纪轻轻，也就20出头，但一张脸宛如冰山，没有半点表情。策马行出数十步，才勒住缰绳，抱拳冷喝：“乱石岭于寒公见过诸位好汉，献丑了。”只见此人一手握弓，一手捏剑，遥遥对准墙头。众人目光好奇，此人想干什么？这个距离可超过了寻常弓箭手的射程啊！一支利箭飙射而出，在空中划过一道弧线。苍崎还没有自己的军旗，插着的旗帜还是从边关带回来的钳字军旗，在风中呼啦作响。这一箭正中旗杆，在木质的桩子上撕开了一点点裂缝。众人脸色微变，这箭术和力道都算不错了。又是一箭飞来，命中同样的地方，那条裂缝又被崩开了许多。这下就连你的眼神都出现了些许变化。第三箭当空而落，直接插在前2支箭的中间，强劲的力道顺着原先的裂缝迅速扩散，瞬间崩断了旗杆，军旗垂头丧气地飘落在地。所有人都倒抽了一口凉气，这么远的距离，3箭的落点一模一样。你冷声喝道：“好强的箭术！”猛虎心领神会，狞笑着提枪上马，疾驰出城，马蹄扬起一片尘土。于寒公不慌不乱，弃弓换枪，壮硕如山的身形让他有些惊讶，抱拳道：“还未请教名讳。”猛虎拎着长枪：“苍崎猛虎，劝你们还是识相点，自己走吧。死在我手里的枪贼都不知道有多少，别在这丢了命。”于寒公长枪斜举，好大的口气。猛虎懒得跟他啰嗦，径直出枪。于寒公看来不只会剑术，马上功夫也了得，不闪不避，横枪一挡，一声沉闷的撞击让于寒公脸色微变。猛虎强劲的力道出乎了他的预料，猛虎有些意外，再度挥枪而来。于寒公也怒了，嚣张至极，看招！两人在马背上闪转腾挪，连过了10几招。虽说一身蛮力的猛虎稳占上风，但于寒公总能化险为夷，始终未曾落败。萧少游略显吃惊，能和猛虎交手这么久不败，枪法已属上乘，想不到区区一伙土匪中竟然会出现此等人物。你目光闪烁，注意力全在于寒公的身上。在猛虎又一次重击之下，于寒公终于撑不住了，2条手臂被震得发麻，一扯缰绳，掉头就跑，眨眼间就奔出了10几步。猛虎横握长枪，猛地一夹马腹，妈的，跑得还挺快，落在爷爷手里你还想跑？苍崎可不是谁都能来踩上2脚的，一前一后的追逃。你目光陡变，急声喝道：“不要追！”隔着老远，猛虎哪儿听得见你的喊声，眼睛里只有夺路狂逃的于寒公，打算好好教训一下这帮土匪。可他突然看到前方的背影，一个转身，甩手就射出了一支箭矢。猛虎浑身的汗毛都竖了起来，根本就来不及反应，眼睁睁地看着一支利箭擦着自己的脸颊飞了过去，刮出了一道血痕，伤口很轻很浅，但依旧有丝丝血迹渗出。猛虎愣在原地，一动都不敢动，一来是吓到了，二来是疑惑，这一箭本该必杀的，此人为何要手下留情？急促的鸣金之声响起，猛虎顾不得多想，看了于寒公一眼后便勒马而回，后脑勺已经满是冷汗。刘半儿皱眉道：“怎么不杀了他？以你的剑术，这么近的距离，还不是指哪打哪？”于寒公面无表情，好歹是在边关杀过枪贼的好汉，没必要结下死仇。再说了，姚家的要求是让一坛酒都出不了苍崎，
起，也没让我们杀人。刘半儿撇撇嘴，朝着城头怒喝一声：郭城主，从今天开始三锅头就不要卖了，否则别怪我们不客气。几百号土匪呼啸而去，留下一个满脸羞红的猛虎。宇哥，给您丢人了，下次多长点记性，要不是人家手下留情，你现在就变死虎了。你望向远去的背影，嘴角微翘，与韩公